谢。好，那这样我们就直接进到大家众所期待的 THK 来讲讲他的书。OK， 那我就交给 THK。哎，好，来，我先介绍一下。好，其实我们今天讲者大家都很清楚到 THK， 就是《天国路上》的作者，然后这位漫画家。那我们另外两位是藏心会的在台的藏心会台湾分会的副主席是那个全佩，对，他是藏人，然后是目前有望就是在台湾的藏人。另外一位是达西斯的，是在台藏人福利协会的会长，也是西藏台湾人权连线的发起的。那扎西来台湾非常久了，1998年来到台湾，住在台湾。那目前也有拿到中华民国挂号台湾的身份证，所以目前是有投票权的一位在台湾的公民这样。那我想从他的角度，他同时也是一位流亡藏人。从他的角度来讲，就是为什么西藏会必须要流亡？那流亡之后，他们为什么会选择来到台湾？那过去究竟到底跟中国发生什么事情，造成他们流亡，大家把你流亡？那他们为什么又会选择来到台湾？我想就是他应该可以提出很多的一些他的分享，然后就算跟大家交流，因为今天的人比较温馨稍稍，大家可以多一点时间，然后后面做一些提问这样。那我就直接交给 HK。 谢谢。感谢各位今天来。那个一心执行长一直在跟我道歉说太慢发的活动，我说不会，因为他发的工作才讲，所以我明天就要办活动，然后我自己到那个画图去宣传这个场次，然后今天满座，我也是蛮开心的。然后今天啊，如果你今天不是一个看我的漫画来的话，或许你现在内容会留给自己。那就多多包涵，我们做一下思想的鸡蛋。那今天前半部我会先从我的先做一些我自己的介绍，这些内容只有在彰化场之前彰化场稍微听到过，所以说那场没有听到的话，今天的东西会是新的。然后我一样会讲一下我《建国路上》这本书的一些里面我的脉络。那最后我结束之后，连接到西藏的路坦帅气他们两位来帮我们做更深入的说明。那其实我今天也是来做学习的，因为对如果西藏的这个问题，我跟各位应该知道的都差不多，就是你从网络上看到的那一些，那就很像我之前台北场那个请原住民谈阅读一样。今天我也是抱着一半分享一半学习的那个心情来参加现在这一场。那首先呢，有人都会觉得 THK 是什么东西哦，然后书出来之后啊，底下那个是台语啊，底下标片狗的哦，就建国路上在那条建国路，然后就有读者就会恍然大悟，啊，原来 THK 这个意思，其实不是，那是我台语名字的缩写，我护照上就是用台语的拼，啊，缩写就是 THK， 然后下面是硬想出来，因为要想一个跟我的拼或者我的名字有关系的。然后那真的是就是五万里人在我家，然后想到晚上十点多想不出来，就我那边全部都拍完拍了，然后我就上厕所我也没想到，就跟大家各自说，所以就会疯狂专辑，疯狂专辑。那说漫画家这个称号，我其实一直到现在才比较敢接受，因为我的本业完全不是这个东西，我完全没有碰过绘图吧，我是用那种那个笔跟那个墨水在用报纸上面画画出来的。然后我本业白天是要工作的，我也是就算我算上班族工程师嘛，我的背景是工程师的背景，所以我的这些社会政治议题的东西也是跟很多人一样，并不是什么客观出来的大事什么事，就是自己去想，自己去看，然后自己去反反复复的去得到今天的这些东西。那虽然这样讲，我算不是漫画，本业不是漫画家，但是从小就想要画图，就从小就比一般的同辈还要会画图一点。那所以我也很想说，就像那些很有名的国文画家讲说，我看中用画图这件事情来达到一点点社会知名度。但是一开始完全没有想要画这个，原因不是因为我对这个没有兴趣，这是我的 vlog 的第一天，那个时间是2009年4月份。刚好马英九第一任选上的一，因为马英九选上之后，我就一次就遭受很大的打击。这个啊，我讲那么多次，他一定要看，一定想跟中国同志就去台700多万票。然后他，所以那次就那时候我就回去就缩起来了，就受到一种打击。然后你就可以想象第二次打击有多大。
就说起来，所以那时候我开始想要，我那时候去碰政治网站，然后就自己封闭起来，然后后来想想不喜欢一些画图，我还是要画一些东西，然后所以想到好像就弄一个 blog， 然后就把自己就写一些我看漫画的心得分享，然后画一些我看魔术的图。我其实最很想要用正面图来吸引大家，就是我之前就是找一些漂亮的照片，然后自己喜欢的笔记，然后把它画一画这样子。然后还有一些很糟糕的没放上来，看有没有想分享，那就算了。那我也喜欢一些自己像一些剧情，这个是一个杀手的设定，不过我一直没有画，就是把图画出来了。我也画过这种东西，那我也画过彩稿，给他过好，我画过彩稿。包括之前没有绘图板吗？这个是原稿扫描完，弄到绘图板，然后用滑着色的，用滑鼠着色。然后右边那个不是我 style， 那是我的一个朋友叫我帮他画的。猫和女仆，啊，你看到猫女仆长什么东西？这个要求我画的朋友是一个比我小20岁的高中女生，我不是肥仔哦，所以这个是既定印象。然后我也画什么东西？也就是我画一些自己觉得好笑的东西，那时候画很多啦。然后画到后来，我最近不是前阵子就说，我都画的东西，我会写一个标题叫背，因为我曾经，因为我画到后来被定型了，所以读者来看都会想说。我画这些东西是叫你的什么很深刻的？没有，也就耍废而已嘛。是说你觉得长高一阵就行。那也会爆出这种，你看的时候也想说这个到底脑袋装什么东西之类的东西。然后其实我最想做的是这种事情，我喜欢画连环漫画，我喜欢画连环漫画，但是我的功力跟时间不够，因为那个需要编剧，需要分镜，需要很多大量的知识。然后上面可能是一本是太有文字，它是几短篇的新闻，有整天爆出的东西，然后脑袋里面一堆东西。都还没有时间画，我希望以后可以用。这是什么？就我画的方式是用美欧美的图像的方式画过来的，所以我的图是从左边读过来的，所以左边是第一页，右边是第二页，然后是一个闯入点，就水族闯入点，有那些图，然后那些奇怪的图，然后爸爸带小孩去买手工，然后最后结局再说。这个 blog 上面都有。Pet 是宠物嘛，后面 Pet 也有宠物的页。它里面，我有放华语版的，就是放华语版。那各位现在大多数的台湾人都会碰到，都会经过 FB 的那个粉专认识我。然后那时候其实我本身不太碰 Facebook， 是因为被人家转了这张图。那时候邮政同把张耀宏拆掉，然后我记得好像隔天就画到那些。那时候我就愤怒的样子。然后那时候我还处在那种不太想要碰政治的状态。然后我也不想要让我的朋友知道我的政治倾向，因为我已经好几年不讲那种东西。然后那次我受不了，我就开始画，我就把它丢上去，然后就被那个全民封名掉那个本都给我转过去，然后都没有付出处。然后我那个按赞就几千，那时候求求哇几千赞，然后都没有鸟我。那我还为了这个，我还申请那个 B 站，然后在下面留言说不好意思，这是我的，然后没有理由。我要感谢这一张啊，感谢这一张，不然我就不会看到我在女生的社会专。那时候其实能见度很大，因为那时候就我的好朋友知道，然后就带他去按赞，然后那时候好像是60几个赞吧，我是62个，然后就停了一阵子，很少很少很少，然后突然那个318发生之后啊，我就画了这张图，这张图也有同事都有转，所以转的那张图是后来知道我就是这个，然后这一张后来还被那个范国的留学生拿去翻译成大老板。所以我第一张被翻译成其他语言的是老板在想东在想东。那从那时候开始，我的战绩就突然飙上去破千。那天晚上我就看手机上，机会会变成300、400、500，然后到晚上就会破千，说是谁机器坏掉了还是怎么样，就不是。那后来就是各位现在看到，大家比较熟悉的，我走向就开始往正式跟那个社会人去走。那这是书里面的第一张图。那时候画这东西，我在书里面的。一开始那一段，我在切入台湾的人，就比较能够感受到一般的社会主义那种 style， 就是理性，然后不要碰政治嘛，然后政治的归政治，然后儿子的归儿子之类的东西。就我那时候一个比喻就是，大家都觉得民主的嘛，可是从来很多大部分人都去想民主是什么，或者他觉得那就是这样子啊，反正出生就有了，其实也不管，也比较单纯。那再来还有一个很大的问题，我在书里面有稍微提到，就是媒体洗脑的问题。那个洗脑也不是说直接要把你洗成很爱竞争之类的，不是那种，他就每天用很垃圾的东西直推，
听到离婚就是新的变化的东西。所以最近最大新闻是什么？离婚啊，不知道。我其实没有在看电视，是人家在 B 站看到。还有比如说，一个台北市长，然后每天电视上面都是他，就每天都是他的专属频道一样，这也是一个很常的现象，完全没想到现在他的新闻能见度，我还是觉得高的很惨。啊，但我不喜欢他，不过那个是另外一件事情。所以那时候讲说，整个电视都是他讲的，好像歪掉一样。那这个东西，我在书里面想表达的一个，但我在书里面有文字啦，那个脉络比较完整。我那时候想表达是说，台湾的社会在这十几年来进入一种麻痹的状态，而且大家都觉得我们是一个成熟进步的民主国家，但是这一个想象其实是一个很有问题的想象。然后大家都会就是忙碌于那一些追求所谓的小确幸，那这个小确幸你回去想，我这个年代的人在国小念个国语版的课本，我就跟你讲国民党十大政策，然后什么，反正就是七五减租，中立放粮，整个一副，在国民党来之前，台湾就是荒岛一片，对，就是荒岛一片，然后被日本收编的超惨的，然后国民党来之后就让台湾蒸蒸日上，然后就看到光，看到胜利一样，然后你觉得有一种印象就是超棒的，就是我们台湾就这样起来了。你去回想，我一直认为台湾的教育还是很奇怪的事情。因为我们的教育在教的就是像那一套，就是崇拜领袖，崇拜一个特定政党，然后认为功劳都是他们，没有他们台湾今天就是废墟一片。这跟北韩人现在的那个中票觉得其实没有差多少。然后那时候就有很多什么快乐，就像快乐天堂那种东西出来。然后像我后来才知道什么《爱比剑》那一首歌，其实它也是有政治目的性的，它是出来麻痹的，就是什么事情都威胁到个人的能力就好了。你只要努力，你就会成功。但是你不会不知道上面的结构是哪一块。那这张大家很喜欢，这张是对的走。那到底是什么？一般应该知道是抗争本来就要造成目标对象的不方便，那难免会牵连到其他人，那是难免的。可是大家的抗就是坐在那边几十万人拿手机大合唱，赶快哭出来，然后把那事情再就结束了，这样是不对的。我认为这样是不对的。那当然，这句话在当时讲，大家会跳起来。但是现在过了一年两年，大家会慢慢越来越多人体会到，没错。你在抗争的过程，太讲究什么秩序，太讲究什么，坐在那边不要造成混乱，最后的结果是不了了之，你会没有办法达到那个效果。会啊，会有一点媒体效果，但是那个效果会不大。然后国外的人家抗争随便翻车烧轮胎都是基本款，哎，那我们说翻车烧轮胎是看啊。在国民党就是前面丢一个汽油瓶，大家就吓得要死。那这张我那时候画的时候也是，你只要看到我的图哦，看起来很重很黑很暗，那个就是我被逼到不能活出来的图，就是我那个感觉一直累积，但是我有图出来，我一定要把画出来，不然我会睡不着。这张也是其中一张，因为那时候三二四那些学生就是他们冲进去了，然后。其实他们就在那边很天真的讲说警察不动我们不动，还在讲警察哦对哦，还想要学国外送花给警察什么之类的，结果被打爆了。如果我觉得政报竟然用来对付完全不叫做暴民的，就只是翻墙进去就叫做暴民，标准真是太低了。所以这张图我那时候就觉得，政府透过警察机关最后的问题，就是透过警察这种第一线的社会的那种权力的执行者，谁不乖先打谁，后面的人就不敢冒出头，你冒出头就打你。所以那时候，对，我那时候画这张图的那个意境就是打你出，你敢一个出来就一个打的，然后打到什么样都不敢出来。可是这张图那时候就冒出来了。那台湾的目前普遍看到的问题就是，对威权、对大政府、对强而有力的人的依赖，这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只要这个心态不打破啊，我们要是成为所谓的不成熟的民主社会，我觉得是有不能，因为大家都会像回想这几年的时候，不是有新闻说要让警察配枪上前面遮天吗？一堆人叫，就这样超有安全感。我说如果那天警察之前精神状态不好，试试看，跟拿着自制机枪的人，然后站在你旁边，你会觉得很安心。那个就是从小被教到说，政府就是一个大人的政府，警察就是保护我们好人，只要你做坏事，他就是保护你的。然后，所以对于死刑的想象，其实也都是就觉得这些东西都，我只要不做坏事，我都不用怕。我万一不用想说哪一天，都会想说，你在大政府踩下来，其实你有可能被踩到，会被波及到，那都是很有可能的。
那一般人会感受到这种不爽，就是在闯红灯被开罚单的时候，你就会什么时候不好意思感受到。这种东西其实都可以，就是我们目前有看到这种的一些，所以像我刚刚讲的，我在台湾。在对民主的想象上，我很容易被打到。对，但是我小时候，我跟我小时候读的那些东西，其实就是一种洗脑。这张图绘画其实是那时候台北市长选举，然后我在电视新闻上，刚好在外面看，看到一些新闻在帮说为什么要支持廉政，但是年轻人他说要看起来比较稳重。这张画这一张超稳重啊，看起来超有安全感，还可以发生核子弹。那所以我们书前半部在讲一件事情，国家高于国家是一部机器，它可以行使一般人都不可能行使的那个暴力行为。那这个暴力行为透过法律，透过所谓的合法，人家还会回过头来骂你说你就乖乖接受自己，那个这是我们国家大家规大家的法律哦，要守法。所以我曾经，我那时候刚三一八选之后，我刚在画那些政治图的时候，其实我那时候很不愿意自己想说，纵观台湾的那个漫画工作者，好像也只有我拿到这种东西。不过最近想跟风向不一样，大家出来的战旗都是，我都比上方的领头，其实我很开心啊。就是有很多漫画工作者，他们开始往这个方向去。那可是画时画完为什么我才还是很长？还是很长？我画了一些反对事情的，那也是因为上次跟那个。那个亲子讲那边财务的问题才有认识，然后那时候画这张图是要讲说，大部分的人对于废除死刑就是觉得没有死刑就会没有权，因为大家就会乱杀人，就像神经病一样乱杀人之类的，就是不会打。那所以那时候我要表达的意思是说，就像我讲的，一般人很难去察觉到透过层层叠叠变得很复杂的国家机器是否可怕。当一个人拿着一把枪或一把匕首，对着你说，你会感到害怕，那是最直接的，很简单。但是经过繁文缛节，经过种种的法律条文之后的那个可以对你产生毁灭性动作的那个国家机器，你不会有感觉，你完全不会有感觉。所以那一次我那个时期就是，其实时期我们先不要讲到他公司那个误判率造成不可能的东西。我记得美国的时期的比例已经是超出我那时候预测的高了，好像到多少里面就有7%。但是我们好像进了7%的误判事情，然后台湾觉得是20%，后面再加个零，没有，没有，但是那个东西对，那个你说那时候画了一些跟死刑相关的，那这张应该也很多人看过，不过这张的上面那两个字不是我写的，我是把它画出来，上面那两句话我是在不同的地方看到人家描述，但是我已经找不到原来是谁讲的，所以我只把它画出来，这个只要表达的毛病就是。我去问台湾人对司法的信任度很低，但是对死刑，大家觉得那个才是真的，这中间有一个很大的跳跃矛盾。那这个也是那时候放那个电视联盟的电子报告的时候，这张图就讲说，国家机器能够把你每个人脖子上扣的那个套路，当他开始动你的时候，你才想遭遇到他。那你一般人如果没去思考这个问题，当你看到一个人被执行掉之后，你很有可能不会去管他是不是故意的，反正他是杀的嘛。都法官都像他拿起，都像讲，他很可恶啊，然后他把人剁成几块，然后丢到哪里去啊，然后还拿去煮怎么回来。所以大家还会反而拍手叫好。那这件事情就反映出一个一般个体对于整个国家机器能够行使的那种最直接暴力事情，是其中一个的那种没有办法去直接感受的问题。这是我书里面的图吧，我说这边都这样讲。那我书里面也点到这件事情，就是你去跟人家在看那个政治新闻，跟所谓不支持、比较支持统一或中国国民党那一边的民众的时候，他们常常跟你讲，台湾是法治社会，你不要忘了。这句话本是错的，因为法治是相对于人治，人治大家知道什么意思，就是独裁者说了算嘛，他的一致观点就叫人治。那法治呢？那个治还是国家在治理这个事，而不是一般民众的事情。所以法治是要约束政府，约束那个国家机器，而不是说法治国家大家都要乖乖说话，那是完全是两回事。所以他说，我在书里面就是也想引导这件事情，就是说法治这件事情是因为政府他能够做的事情太多了，所以你不能让他胡作非为，因为他权力那么大，大家把很多东西交给他，
那你其实要约束他不能看漫画，那个才是法治的一个重点。那我们书的后半段大概就开始从那边切到，为什么要讲到什么建国路上啊？台湾现在建国路这个中华民国不好吗？那台湾的其实大部分到现在，这个其实要归功于那个中华民国教育成功。对，大家听到那个中国，听到中国大陆，听到中共就会咬牙切齿，这是全民公司几乎就主流要老性的，听到中共就很反感，就知道中共是我们的敌人。那所以我说这是必经程。所以当那时候，像陈云林来台湾的时候，什么惩查抢民众的国旗、折旗杆，然后拉那个长安圈南平门，或者那个张志军来的时候去踹人家的那个门，说客房服务，这个大家都会很同情他。但是这个同仇敌忾，你仔细去想，它其实还是一个我们后面要讲的问题，就是它其实是建立在正统中华国家是我们自己的一个敬爱的国家的。不可侵犯的国家，这个国家的感觉上面，所以他其实这种事情是在强化台湾对目前的这个国家体制的向心力。那因为318，我认为啊，虽然说318的成功不成功，它有很多面向可以探讨，但是我自己个人感受到的是，至少在那之后，有更多人去注意到。中国国民党这个很大的执政党，他的更多问题，现在问题一直都在那边，大家都不知道怎么发现的，他终于越来越多人发现。那所以后来到后期都说骂很久，其实很无聊，因为没有什么好骂的，他那个就是批评的，然后你再怎么骂他，他还是可以做很多事情，他还可以，他身为总统，他还是可以做很多事情，所以他就是一副那种我不鸟你那样怎么样。然后我那时候比我自己直接感觉中国国民党没有那么容易，太难。因为他的那个打岔路太多有形无形的，然后自己去听基金车的那个他们讲才知道说，我是高雄人，然后现在就在台中台南。高雄最大地主陈东龙他那个就有一个很大的那种园区，然后很多地都是他们的，他说都是现在都是中资，也是中国资金的，然后他很多地方可能都是中国资金的。然后大家直接打开什么，就是整个东西都是中国的哦。然后还有一个问题，我就比较在我画在图里面。这张图如果你没有看到的话，它是日本寄生兽漫画后来改编的那个。我认为中华认同、中华文化认同是台湾最有突破的一个点，极难，非常那个国家体制的海量。那这个点，这两个点，我认为是为什么中国国民党必须在台湾自爆成这个样子，才可以拿到那么多票的原因。哎，大到不能再让一般日本这样子早就爆十几次了嘛。你看民进党一个陈水扁都死到差点爬不起来。啊，这个是那时候91选举完，2014年我画的，就是那时候大家都觉得哇，好像票比较大一点，就去看那个基层选举的票数，那个基层选举议员跟那个票数，所谓的范围平衡体系，那个票还是很低，所以很多网络上的评论都觉得说，国民党因为做得很烂，所以他马上就要倒闭不行了，然后大家就可以开心的国家就倒了。我觉得我个人比较悲观嘛，我觉得没有什么，但是结果是这个问题。那终于进到第二层，就是中华民国跟台湾的问题。那可能是我同层关系吗？这两年我认为比较多人意识到这个问题，我知道在座的大部分人意识到这个问题，关键不会发落我们中到这边吗？就中华民国这件事，其实在很久以前就他就已经提出来了，他本来就是 China， 他是中国来的游牧政权。可是我个人分享我的心路历程，曾经一度退化到蔡英文第一次选总统的时候，没有选上一次，我的政治思想退化到我认为。中华民国在台湾就地改造就可以了，我认为这样就好了。所以中华民国是台湾最大的贡献，那件事情我曾经很感动，我曾经很感动，他现在没有了。所以后来蔡英文的支持者对他的那种敬佩跟热爱，其实是可以理解的。那所以我后来近一年来，我就画成那种想要区别中华民国这个政治体系跟台湾这块土地。实质的存在的之间的差别。那像这个图就是说，我们过去在中华党国教育的那个框架底下，你会以为那一面是镜子，你会以为那个是自己，但其实你只要动作拉远，或者你就拉远一点，或者你就往旁边看，就发现那个不是一个镜子，然后那个印象也不是你自己，这是我们目前需要突破的问题。然后其实它很多矛盾的东西。
这个给他们，然后就很多中华民国的跟中国国民党之间的矛盾，从他们遗留下来的很多党的部分的东西，就很好看。这个大家应该有看很多嘛，就是党徽国徽，如果你有去查，我才知道那里有什么差别。然后我有注意过了，内政部警察的那个徽啊，对啊，就是那个方面，他借一点的中间，有没有看见？我们应该是他借一点的中间，我可以说是因为太小手工制造品的问题，他就借一点的中间，有中间版本哦，而且不止一个地方出现。那我刚讲过中华认同这件事情，可以在所谓的中华队这件事情可以看得出来。台湾人只要遇到体育赛事，就会突然断线，然后就是我还看过很多里面跟我有点劲的朋友，他们平常会骂国民党，然后甚至觉得中华国对台湾怎么样，但是一讲到中华队就忘记了，然后讲到中华队就忘记了。所以这张图就是，你现在如果讲什么我爱中华，大家觉得很好笑，但是你讲我爱中华队，大家会我爱中华队，这三个字的话，就是台湾目前慢慢他们改过来的东西。所以呢，我过去的一些图很主流，都一直在打说，你不要觉得现在这个国家是可以让你继续发展下去的，因为它在本质上跟这个地方是不合的，它不从这边长出来。这其实不是排他什么，这本来就这样，就是这个东西是从这里原生长出来的，不是这里的住民一起建出来的东西，它是从外面直接就盖上来的。你要去改它会很痛苦，也就是这里改那里改，然后怎么来都不对。而且都不用讲，那党的体系还在，那个文化经济的势力都还保持在那边。那你去看一下那些部长什么，那个所谓的外省人，那个比例还是很高，高的夸张哦。那个到现在其实还我觉得还没有解决掉。所以一直要到第三层，如果能够意识到这个东西，就会讲到建国这件事情。那我跟大家讲，就是你要做转型正义，自己没有办法对自己做转型正义。中华民国没办法对自己做事情做转型正义，他一定会整个司法体系什么都是那些人，他一定会，就算他真的有心要做，他也做不完全。所以我真的转型正义必须是一个新的建立的国家，新的国家之一，才能对前面的那一个国家那个政治势力对这块土地做事情做一个完整的反省。然后台湾人也很怕听到激烈的不打马赛克的词，就像转型正义要求的话，超赞的。然后我觉得转型正义解码在马赛克就是政治行动，我觉得这个词解码在就是政治行动，我觉得是同一件事情。后来去看，后来再回我对纳粹那些事情是政治上的清算动作是啊，但是我们已经被国民党教坏了，等到后生等到清算完就是共产党，他讲马克思的话。然后所以后来我又转了一个更激烈的表现方式，就是左边那张是去给台湾爸出那个台湾人不告诉你的228，我那时候想说不是台湾人不告诉你，是中华民国不告诉你，然后而且想告诉你的要不死的就是不敢讲。所以左边是我们讲到最近整个228版本，那右边那个是我们现在也是看得到的问题，就是说那是政检那时候被抓，然后有一个大学生开粉专开他的粉丝团，然后被警察抓去，然后就画了这个。我们可以允许一个独裁者立一个纪念塔在那里，但是对这种事情就完全不能接受。所以那时候我就想说，台湾人，我在书里面讲，台湾人经过几十年国民党在这边这样子弄之后，那个是永久伤害，就那个伤害是永久的，卡在身体里面的，然后你没有察觉到，然后造成左右你不能理解政治的障碍。那甚至说每次讲到一些历史的问题，就类似转型正义的问题，就直接跳到后面的和解，前面的清算都不用讲，就后面的和解。这也是去年嘛，但是呢，他还是一样，就不想再说了。这种东西没有清算过，我觉得会比大家更难再来。好，所以刚刚是书里面的东西，我讲了半个钟头了。我接下来要讲一些不太一样的东西，希望可以给一些不一样的思想。我常常在讲说，我们看模型是我们理解这个世界的方法。这个在科学里面，实际上我发现，在看政治社会世界其实也是。那它是你的看世界的视角，也是你的框架。比如说，这个字是什么？思，自私的思嘛，思的隐私。人应该比较敏感，这是什么意思？先生、男性或者太太的另一半、先生。那这是什么鬼？中文哪里这样写？男性思的先生吗？因为他是这个，我要讲的是说，我们会先入为主的用我们理解世界的方法去看所有事情，
所以在场各位刚刚如果对自己完全不熟，完全没办法理解刚刚那是另外一个语言，可能是另外一个语言，只是可能哈。我那时候讲说这个叫一个汉字歌曲表述，那整个汉字文化圈的一些共鸣。那所以你有了这段之后呢，你看到这个，我会觉得它是中文，我会觉得它是南汤啊。那可是你看完南汤，你再看到凤凰汤，你就会表情打击啊，刚刚那个汤跟汤不一样。我要讲这件事情是什么呀？台湾人的中华文化认同已经定态到会与中华传统优良文化的守护者之区，所以那时候在讲所谓的产品字，我其实都不会了解，那就很笔画繁复叫繁体字，笔画简单叫简体字就好了。但是台湾人会很常喜欢用这种东西去攻击中国人，觉得你们没有文化写繁体字。然后前面又在讲非常不一样，都是这两个繁体字，中间那是中国繁体字，右边是日本繁体字。来，那我们来看一下国语这件事情哦。这是国语吗？有人知道吗？这是国语，你应该看得懂，大概看得懂一些。这是文言文，这也是文言文，应该也看得懂哈。我有图片接应的。这个东西呢，刚刚这个是韩国人写的，对，去民政厅，那时候他们要脱离中国文化的载体，他们发明粤语，他们说什么四中啊？很多事情吧，也是中文什么，他写的宣真的，这是台湾。这个是日本人写的汉字，你上去查，日本那个时候很多汉学家他们写汉字就是这样子，就是这样子，甚至念的还会有一点押韵哦。这个东西呢，台湾的没有这样的一个流行，这样的文化东西，所以我很容易的认为这些东西是我们的东西。然后讲到国语，我那时候好几年还在雅虎什么论坛上看到有那种国中生在说什么，说什么啊，日本的人也会讲国语，台湾在日本时代的国语是什么？对啊，所以现在我们说请说国语这个其实充满政治性的一个词汇啊，就是华语。好、哦，这个，这是那时候讲说其实这个是什么意思？我、哦、现在大家刚刚讲三小，老师想不到这个是什么意思啊？反正它不是很小的意思啊。那我们应该怎么念？汉字表意吗？表象吗？鬼嘞，这里哪看不到是什么意思？你就三个小字表，不是完全不知道意思。我要讲的是说，台湾人对汉字的想象很局限的。这个对你来讲，你知道表意？面具或啊，还是虚，还是不？刚刚那个三小字啊。所以我讲的是台湾人在这一块上面非常的极度的，而这也是我们在中华认同上面的一个遗留的。然后接下来再讲一些，帮各位上一些国中文化。这个是那个道路，李元子说的，他现在肚子痛，他上面不知道为什么要伸进去，我不知道他想干嘛。他左边那些是他提出来的元素。那时候的化学家呢，科学家做了一些实验，观察到发现必须提出说所有的物质都有一个最小组成单位才能解释这些现象，所以他们提出了原子模型。那他的原子模型很简单，就是两原子就两原子，碳原子就碳原子，氢原子就氢原子，每一颗原子都有自己独特的特性，跟质量、化学物理性质，然后不知道为什么就可以组成某些化合物，就可以解释当时观察到的现象，所以这是他的模型。然后汤姆森后来做一些实验，发现电子，然后他才知道原来原子是最小构成单位，你看他怎么带出电的小分，然后把电子变成电子。那怎么不带电？有带负电电子，一定有一个叫做带正电的东西，不知道是什么，还没有发现，但是他很推测，所以那时候就修正前面的模型，对，这一个才是比较接近真实状况的。但他可以解释更多的事情，然后还他的学生很不孝哈，在中国文化里面这叫不孝，他打脸他老师，因为他老师认为原子就是一颗球，外面塞下小颗的电子，他就觉得不对，他去做实验，他爸爸一直去打击火，黄色、黄色啊，然后发现他老师的模型是错的，正电的东西该集中在中间一小颗，那个叫原子，哥，他电子在外面乱跑，所以他不叫模型，他就可以解释更多的东西。那后来这个好像非常没差，我是后来要跟数学系要忘记跟进那个实验室，他被吩咐要去找中子，因为他说有些数据对不起，后来还是没找到。所以左边这个是目前20、21世纪的人类最常一般人最常接触到的原子模型，那这个也是错的，因为原子没有轨道。他在近代的量子力学，他是用基因的方式在描述的，但是我也没有办法讲太深了，我也不懂。这个要跟大家讲一件事情啊，这是一个简单的原子模型，应该是一个碳原子吧，应该是一个碳原子的模型，就是一个中间那个小小的拉出来，还是一个那个杯子。
一个 baby 是死的，复制是吧？还是整个电子的外面的随机活动范围是一个 I 是死的，复制是吧？还是中间差死的五次方面，死的五次方面是感觉呢？你现在心里会不会好想讲的？如果中间那一颗是一公分半径啊，那个电子的活动范围在公里对吧？这些东西组成我们所看到的物质世界，一颗原子有质量，但是99.999%的空间都是空的。各位先生，你是空的。你有了这么多年之后，你现在看这个世界，你有一种奇怪的感觉。而且我们还可以因为光线打到物体表面，里面的组成原子的电子组态不一样，它吸收了特定波波长，射出特定的核心波长，可以看到它反射出来的颜色。所以从今天开始，你听到色即是空，空即是色，你会不一样的感觉。科学家里面碰到哲学，我认为是的，这是你看世界的东西，就又不一样。那这又是什么东西？下面问题来看啊，这 NASA 的什么？这个是什么？刚刚是不同波段的云层图像，从你眼睛看不见，只能用收音机收的无线电波段。到家里的波，你也看不到，但是可以主动式的波段。到你看得见的可见波长，到更小的那个什么紫外线，然后到一直到伽马射线、电磁波，就是银河。然后银河这个东西呢，里面都是星星，星星就是跟太阳一样的东西，甚至更巨大。然后它里面组成的东西，就我们刚讲的跟你身上一样的东西。我们身上的东西哪里来的？宇宙目前的科学证据是，宇宙大爆炸之后，最简单的就是氢原子跟氦原子。大部分都是氢原子，现在还是。然后它在恒星、巨星成恒星的重力巨星成恒星之后，它在里面产生高压，开始进行核融合。核融合是恒星在做相反的事情。小颗的原子被压缩之后，它克服某些东西束缚之后，被强制拘束，它释放出大量能量，是核融合能量，就你看到的碳、微量、能量。然后恒星也有寿命，宇宙所有东西都有寿命。恒星根据质量不同，它会走到不同的白矮星、红矮星，然后甚至有到黑洞、中子星之类的。它在过程中会喷发很多它在核心里面压出来的重元素，包含什么铝啊、铁啊、什么钙啊、碳啊这些东西。喷出来之后，这些残骸会在其他地方吸引吸尘，不是那个胖子吗？不是那个和尚，就那个在新的星星里面聚集成新的恒星，它却转出新的星星。所以各位身上的东西都是不知道什么时候的恒星能出来，所以你有这个概念之后，你在想自己从来没有会有不一样的感觉，就完全不一样。所以呢，这些东西如果讲给没有那个知识差太多哈，或者他就有神经病了。哎，这对张教授画的太超级了，太偏激了。这些事你先看觉得是废话，可是以前我会觉得这是偏激的。甚至有人为这个地球生命啊，地球让他们总说废话。很多女人掉头发，都没讲什么，本来就是这样啊。但是曾经就是这样，很多地方是这样。所以很多常识是因为我们对世界的模型和那个框架造成的。刚才说我们看几个例子啊，中华民国对抗战没有统一战，台湾对抗战呢？把它经典赛啊，不是抗战中华民国，不是抗战台湾。台湾不等于中华民国，从很多展现在你面前的证据，你要注意到证据就可以看得出来。这个问题我在十年前有机会问到那个当时的那个中学生，有几个人，我现在审查，然后他们真的跟我们那时候念的一样，就是觉得那时候蒋委员长领导北伐抗日，然后自己的子厮杀的死去活来，然后所以那时候台湾一直被攻击、被轰炸，就是日本的干嘛？那时候是日本问题嘛，他干嘛轰炸这些是神经病啊？在什么内容都这样。所以那台湾省政府说台湾哦，现在已经有省政府的精神了，有那省政府那个人不在，真是之前经济部的谁？上规矩去查没有？台湾省甚至对，你要体会中华民国体制之于台湾的荒谬，我现在告诉各位，你现在所在的这个政治地理环境，它是台湾，但是它不是台湾省。因为这是自己的事，那里面省政府有王金平，对，而且要省政府的主席，王金平直接没有一个想起来，那个都是闲缺啊。但你会发现这个遗绪还在，那是我们台湾中华民国政府还有什么蒙藏委员会是不是？是不是还没有排除，还一直挂在那边？这个东西我也是一直到上大学才发现，什么蒙古早就独立了，真的，我
正一九五几年就是，我记得，反正就是我们很，就反正我那时候就小时候读的课本，那时候根本就没有这个概念，然后一直到上大学脱离家，然后那时候我不开始自己去找，才发现原来一切都是错的，那崩溃了几次。那所以你有了不同的模型，你在看事情就不一样了。比如说讲全省这件事情，其实我举一个更激烈的例子。当有一个人讲张当年的面说台湾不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的时候，他的立场也是完全不一样的极端。有一种人是中国过来的，他就挑衅的人，他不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就是我们。但是对于台湾独立建国的是我一派，包括我自己。当我讲这句话的时候，我是在跟你讲一个事实：这个国家叫做中华民国，它是盖过来的。那甚至你要说它完全的主权独立呢？它其他的主权还是它在整个宪法架构上，它跟对岸的中国是纠缠不清的。你再怎么讲都不会讲说台湾是一个自由民主，然后主权独立的现代化国家，这整句话都有问题。对，所以当有不同的模型去听人家讲的话，看某些事情，你会得到完全不同的结论。这是我在这里两年的一些心得。那一样，内地就好像刚刚的国语内地这两个词呢，如果你去看吴浊流的小说，你就会发现他讲是很不同的事情。吴浊流小说国语是日语，内地就是日本语，对啊。那所以，但现在台湾已经被去政治化的太干净了，大家都直接很阿 Q 的把它当成这是一个纯粹的地理名词，而不去管它的政治意义。那同样的，就像台湾是400年是吗？是400年吗？我把它做成大便了。我现在甚至是400年来，就是有什么事，从就外来的荷兰、西班牙、这成功史，大家把这张票，然后把这里当成一个可以拿到好的地方。那什么时候才有一个能够从这个地方真的长出来的政权，还不知道。所以呢，这从我后来知道，这几年就会有人嘲笑所谓论述台湾还处在被中华民国殖民状态的这种论述，所以都会讲说你是有病啊，只是没有，不是自己的主人吗？我认为啊，台湾已经跨过蒋介石的难关，快要跨过蒋介石的难关。只剩下那个庙还在，然后我想说发起行动的时候，去那边写领奏，包括会有什么意思吗？这一关现在跨不过来，就连我那个支持民进党的叔叔，他在什么中央上班，他也觉得小蒋是一个很厉害的人，逃避啊，他没有办法成功这样，他更不用讲台北市长是很厉害，所以我那时候我认为，那时候我就自己发明中华之名来做意思，就是很表现在，然后。你说被殖民的遗迹在哪里？你可以这样想，哪一个不是殖民政府，是自己当地的人扶持起来的政府，会在几十年之内让两三代之间的语言呈现完全断裂的状态？我小时候那个党外很乖，怎么办？我中学的时候在阿扁当总统之前的那一段时间，台湾的街头遇到抗议，还是用台语在冲。三零八年是另外一代的人都听出来了，已经没有台语了。我儿子讲台语，但是他像稀有动物一样。讲台语的小孩在台湾现在已经比你要找到能够讲英文的几乎还要难。你说如果不是一个外来的殖民政权，怎么有办法在几十年之内把这个整顿成这个？而且他还附加污名化，他不是把你整顿，他附加污名化，所以讲台语是一个没有成就的。然后。台湾跟吐蕃都被中华帝国的那个压着，然后我们现在只能用华语来做沟通，非常的没有办法。那这样子也是在说明什么？我要跟各位介绍的是，当你在思考台湾或者像吐蕃或者其他各地的民族独立运动的时候，大家不要听到民族独立就觉得好像很沙文还是很马克思什么，但其实都没有关系。民族独立这件事情可以从台湾的原住民族就行，他本来在这里千百年来，他有自己的场域。这个山，这个是我的固有的原乡，然后我可以在里面自给自足。结果来了一些外面的现代化国家体制压上去之后，用法律说这个是错的，那个是违法的，这个是国家的，不是你的。你做的事情没有变，但是从就全部通通变成违法。你就想象你今天出去骑机车违法，你今天出去上个厕所洗手违法。每天做事情都变成违法，那个就是很重的事情。
所以说你从原住民的角度去看中华民国政府对这块土地原生的文化跟整个生活的压制，你才能够慢慢去体验到什么叫做被殖民教化。那老师不要讲，讲比较久，我讲简单一点。就所谓的原住民，我真的在台湾他的处境其实蛮艰难。我们之前在台北上跟老外人讲，那个书记我们去找他讲，他说在台湾你去看那个贫穷线，原住民家庭在贫穷线底下我们高了一层，然后原住民的男性去从事的工作时的受薪阶层就是自己的高了一层。那你说这是因为他们没有这个地方？不是，这是因为整个体制框架使得他们多了那么一个双脚之后，硬要把他们塞进我们这个社会框架，他当然还是不了的。还不能说你努力就好了，努力叫你被那个堆起来，那你本来就是这个问题。所以我在去年，我才正式自己跨入去接触所谓的原住民独立这个概念跟这个理解。那当然自己还在学啊，但是我一直认为，你试着从他身上原住民角度去看事情，会得到完全不一样的事情，没有不一样的模型。比如说，台湾人听到中国人说，啊，我们就一家人啊，你和马来西亚一家人，可是跟你们说我们是一家人，你现在想不起来，当天有没有在想？或者中国人跟你讲说，什么事情我们统一之后好好的，我们现在在对原住民说，什么事情我们跟台湾独立建国一起建国之后再来，啊，不一。一起建国很多意思啊，其实他们是 先把你薅进来，然后建了国，你想到国，我有看过这种讲法，然后我在割我的传统文化去编，这种讲法很怪，就是反正这个还是我，然后我再回去换一个对联，这种思想其实都是有问题的。不过今天没有办法展开这句话，可以慢慢去想，慢慢去体会。然后这是书后面的，反正最后一页吧，就是我。的书希望让台湾更多的人可以去体会到中华民国在台湾是一个正常的存在，但从整个历史这样子下来，它都是一个需要外被解释在解释的东西，不是只是去改造它。那最后这个比较沉重嘛，就是去年这个报告。我这个台湾的主题就是这样，这几年一直要讲这件事情，然后还有号称我的支持者。的人去了晚上说又在山东抽根子的火柴，然后他还是很坚持要让我粉丝那个方法。就大家，你只要讲到说我要追究过去的事情，他就讲不要我们看，然后我们就去光明的去看。所以你连你要看他，你都要被人家强迫。这是一件非常的令人无奈而且痛苦的事。说话这样，那种话很血腥的，就是他就是有一个。很强大的包含整个我会讲的一个体系跟一个框架，然后就是要我们照着它的意思，这样才是理性和平的好方法。你不能看到不一样的地方去，所以他要看到他想要让你看到的东西。那这个我不知道会不会对你比较不好意思，因为那个也是在我书里面，因为那时候就有讲到说，他们很喜欢和平协议这个方法，他们认为签了和平协议我们就安全了。但是明明就，其实我上一张我就更赞的话，那一张就是一个刚刚是采稿，也是真的漫画，就是一个死神，他就是中国的那个意象的死神，他就从西藏的那边走出来，走进香港的那边，然后走出来，然后他们就是先有一个台湾，就是台湾人对政治的东西很天然呆了，就是看到和平就高潮，然后看到协议就觉得，也不知道所谓的协议跟条约跟什么的那一些。国际法层次从对外散播出一个讯息，大家都不管那个，这是一件，然后这是需要做政治教育，就基金策略者需要做政治教育。那我的主题是希望透过图像的方式，让大家能够多去接受、看到、多去看的东西。所以，我们上有些人就是和平协议，其实为什么会这样提，是因为就是过去大家嘛曾经跟北京刚做毛泽东签过一个和平协议。那和平协议的说法就是要尊重西藏高度自治，然后和你的政治、宗教和文化所有的权利。但是签完那个和平协议之后，马上中国军队就派解放军从西藏所大藏区的东边，由现在的四川省那边开始沿途就是杀藏人。
因为中国军队来，当然藏人会本身自己藏人就有自己的军队，藏人在他自己是一个国家，他有一支设备简陋的军队，那些枪的弹药都从英国政府提供而来，应该是过去有提供印度跟尼泊的一些弹药运到西藏去帮助藏人，就是自我防卫。对，但是其实和平协议跟西藏签了之后，马上解放军政府就说要解放西藏人民，所以就带了枪炮进去，跟然后双方就在于现在的四川省作战，然后一路就是打进西藏。那就是在打进西藏前的时候，目前西藏自治区拉萨前打进去之前，然后达赖喇嘛用大约几万的藏人就流亡到印度去。对，所以为什么说协议和平协议会放在这边讲？是因为其实过去有签过，中国有跟西藏签过，就签完的结果并没有让他们保持高度自治，而是变成就是烧杀掳掠。那后来香港，所谓香港回归中国之后，我们最近也看到就是香港在过年期间的时候跟警察发生严重冲突。而原本他们香港跟中国签的协议是要保证他们在2017年可以选自己的特首直选。但是中国已经在去年2015年的年，我记得下旬的时候，年中大概8月的时候，已经正式有一个文件出来说，香港人绝对不能实施特首直选，因为实施之后会造成香港动荡，所以中国绝对禁止香港直选，所以2017不会有直选，对，已经确定不会有直选了。对，那所以就是说，所有的和平协议它都是不断的在撕毁，都要来嘲笑台湾人说。前面都已经签成那样，那你们不会去看看以前的例子，为什么要跟中国签一些协议？大家那个意思是这样，然后补充一下。感谢吗？哎，我刚刚讲什么？糟糕。我在讲的是对比图博现在的处境，就是我个人认为哦，他们失去了所谓的自由，然后他们感受到的是。明明白白的那种侵略跟压迫，所以他们会知道痛，但是很痛，所以他们有自己的可以代表自己的东西，他们知道自己是谁。但是对台湾人来讲，请不要冲啊！对台湾来讲，我们虽然好像有自由，但是我就问写，我们失去了自己，我们不知道自己是谁，甚至我们认为自己就是那个人。你懂我意思吗？我们认为我们就是中华民国，我们认为我们，你说我当华人不行吗？当马来西亚也自称华人啊，然后新加坡那边的也自称华人，问题是他们没有这种政治上的问题，他们没有被，他们有自己的国家在那边乱，他们没有跟中国这些就是这个势力有牵扯，但是我们没有，所以很多事情要看的时候，其实要有其他条件，应该讲说有去脉络，就是在台湾谈很多事情的时候，很容易被人家。误解成你是要做某些很糟糕的事情，比如说很多人可能听到死你就肃然起敬，就肃然起敬就是一个革命先行者，但是讲到台湾民族主义，死人讲台湾民族主义可以，现在讲台湾民族主义不行，就一堆很奇怪的东西。然后郑南榕他追求是台湾独立，但是他现在已经被架空，他只剩下争取民主自由这件事情。争取民主自由，其实我讲了8个点。今天在中国境内，你很多言论自由，所以一般人就看人家讲什么，我也可以随便骂你，就是不是随便骂，就是我也可以想要讲什么就讲什么。我讲个白一点，今天如果你是 nobody 啊，你在网络上，就算你要在那边直接讲说我要颠覆政府，万一没有人要你，其实你也不会有什么危险。你必须要到达某个理想，你才会有人身安全的危险。所以228他为什么不去随便找个路人就把他干掉？他一定是把那些将来会有影响力的人处理掉。所以这一些事情，对不起，讲太多。那台湾什么时候才会有能够代表自己旗帜？这是老班的，我跟他借了对不对？那当然，他的设计很多，他很多，他可以去看。然后有些人都当中的色泽啊，那些徽章啊，什么东西，也不能解读，这个很正常，这个非常正常。但是，就是建国的这件事情，它是一个我认为是一个我们这一块土地上集体的。那个国族意识的那个重建，就是从中华民族那边跳出来，然后知道自己是谁，然后去能够回过头来建立了这样的文化。我顺便讲一下，回应到我冬天讲的东西。你说我讲的东西是对的吗？我跟你讲说，绝对不是正确的，因为很多事情可能就
不能得到完全正确的模型，但是你可以一直去逼近它，你可以一直提出新的模型，越新的模型呢，它就能够越解释越多的东西，那个模型就是越成功的。那这样你发现你心里这个模型，这个认知模型遇到某些事情完全不行的，那你就是模型打掉，重新增建一个新的。这个过程你才能够建立出对这个社会跟这个世界的一些认知的东西，所以不用去怕说啊这个东西怎么是对的，我用什么哲学的东西呢？怎么会对？另外一方就是去想，因为你总是要跟世界做连接，总是会有一些输入跟输出，你总是要建立自己的东西。那个就是我刚才讲的认知模型。那它永远都不会有一个停止的一天，就跟建国是一个过程，不会说哪一天台湾帮我火起来，然后就结束了，不会，它是一连串的社会改变。那我认为台湾这个地方要跳脱几十年来的困境，就是日本是脱亚入欧，我觉得我们就是建造了自己的国家，通过这个小局，对吧？的过程。那在这个过程里面，我们跟如果同样都是在这样的一个中华的那个帝国，对，然后放中华的那种。而且就是一个在这边，一个在这边，所以今天很高兴能够见到他们，然后也希望看各位什么问题，就是来直接交流，让你多了解一下，不管我们有什么挑战。好，那谢谢你的 PK。那我想接下来是顺着讲，我想先请达西讲，就是先讲一些，因为我想在座还蛮多人。并不算了解这个西藏，或者说吐蕃，就是在过去六十年来的历史，甚至有很多人现在是觉得说藏人所谓争取独立，好像是流亡之后才说啊，我们要自己变成一个国家，好像觉得过去西藏不是一个国家，但事实上是真相应该是过去西藏就是一个国家，它是已经被人家侵略占领之后，现在要复国。就有点像我们脑袋里面念过世界历史的犹太人自己以色列这样一个王国，比较像是这样的一个故事。那可能很多人都不了解西藏的历史，就想说请杂志是不是可以简短，不用简短，只有还蛮多时间，就可以介绍就是西藏过去的整个历史。那另外一个方面，其实我也想请杂志说，就是其实过去中华民国这样的一个国家，对于藏人来说是非常不友善的。是在藏人社群早期的时候，流亡社群是蛮讨厌中华民国，也非常讨厌台湾，因为就觉得有一些他们自己的想法，所以我也可以请他讲一讲，那也可以讲讲慢慢这几年来就是藏人对台湾的观感的改变。OK， 好，谢谢。谢谢各位，就是吉祥如意，的意思非常好。那我们今天应该不太会讲中文，因为没有读中文。我今天讲的这个中文是在台湾路上学的中文，在台湾路上学的中文，所以因为我们在印度出生，第二代的藏人，像我父母亲，达赖喇嘛1959年3月10号流亡到印度。然后我们在印度出生，所以从来没有去过自己的国家，也没有看过自己的国家。就换成这张图。那我们父母亲他们第一代藏人流亡印度，他们的梦想，他们为什么流亡到印度的目的梦想，就是他们要回去西藏。有一天，因为历史上呢，西藏是一个独立的国家，后来中共控制西藏。所以他们的梦想说，可能我们到印度之后，有一天我们会回去西藏。结果呢，我们第一代的，像我父母亲来讲，他的父母亲也来讲，一想回去西藏，但是没办法回去，最后他们也在印度过世了。所以呢，我们第二代的藏人是有非常很大的责任，是达赖喇嘛专程跟他们的，所有的国外的藏人，有一天一定要回去西藏。那刚出我们1959年3月10号到印度之后，我们那个时候达赖喇嘛专政哦，流亡政府在印度也是一个新兴的成立的政府，所以非常小的。然后像我第一代的藏人，像我父母亲，他们也不太会讲英文，不会讲印度话，所以他们也没有国际的观念。所以我比较困难的时候，人家条件说可能台湾会帮忙，因为。我们觉得台湾也是一种中国，
吵架过去了，所以有可能我们因为我们的敌人是一样，所以有可能我们台湾帮忙，所以联网政府代表一些人到台湾，那个时候台湾也是一个国民党管制，没有那么没有真的没有民主嘛，那个时候应该那个时候我们联网政府代表在台湾的时候，台湾政府是说好，当然帮你们，但是你们不能觉得你们是一个国家，你们就是汉马蒙内藏就是中华民国的一部分，所以你们就是台湾的。所以这个说起说，西藏社会听到之后，真的西藏社会觉得台湾跟中国是一样，两个是要支我们的，所以开始很难接受台湾，因为那个时候因为蒙藏已经在台湾，所以蒙藏的一些藏人到我们西藏社会的时候，他们也没办法说他是台湾来的，因为那个时候如果说人家说我是台湾来的，这很丢脸的，因为蒙藏的关系，因为跟他说中华民国宪法是没有汉蒙蒙内藏，所以这个有关系。我那个时候我在印度，我也18岁开始参加藏青会，藏青会是一个在联网西藏社会里面是第一个 Facebook 组织 NGO， 是最大的 NGO， 那个是1970成立的，然后藏青会的目的梦想就是要西藏独立，所以我18岁开始参加这个组织，然后那个时候我们也是有做过很多活动，过来刚刚中华民国宪法有分析过这个部分，所以是我们完全不想去台湾的。然后后来慢慢，台湾也是应该你当然知道，台湾外来现在台湾的年轻人有一个民主的有空间，有一个自己的民主自由的空间，你们敢可以骂总统，如果总统不对的话啊，这些是因为长辈真的非常辛苦。刚刚有提到郑南榕先生放弃自己的生命，自焚为了台湾的言论自由，所以今天也是台湾有一个没有像应该我不知道你们会不会接触，你们是一个华人，但是华人社会里面，台湾是第一个国家是非常民主的。然后我现在刚才有跟你们提过说1959那个时代的台湾的西藏人去西藏社会的时候，他们没办法说我是台湾来的。那今天我很多次参加代表台湾的藏人参加在西藏社会有个开会，在德仁沙拉，那个时候有世界各地的藏人有参加这个开会，说有每一个有每一个倾向，我到那边开会是一个台湾 Tibet，就是有台湾的名字在前面，所以今天在参加的西藏社会里面，台湾来的藏人是非常骄傲。原因是因为不是说因为台湾支持西藏，所以说觉得我来台湾是非常骄傲，因为台湾自己改变很大，为了民主自由。所以我平常会讲的三一零活动，很多台湾人有参加，2009那一年有3000多的台湾人参加，我没有觉得3000多个台湾人就是支持西藏的。但是这时候他们这是人权自由民主啊，这个是我们非常需要的。现在在西藏里面的西藏人是基本的人权也没有，你自己查一下，那个西藏人在自己的国家，他从家里出去买设备，如果说在设备买东西的时候，中间路上其他方面抓他要调查他去买，他说我去买饮料，他说会查这里有买饮料吗，或者他去买菜，他一定要查你这里有买菜在吗？他也是会拿他的手机，马上在查说你有没有打电话给印度人、国外的人，有没有跟英国的联网的藏人有没有联络？所以在西藏里面的西藏人根本没有人权。所以我们在国外的15万的藏人在流亡世界各地，那我们所有的藏人觉得，不管是达赖喇嘛基金会的人，或者是我们政府的人也好，或者是我们普通像我们两个来讲。我们是一个，这个就是一个民间的一个人，所以我们觉得每一个藏人有6万以上的责任，所以在世界各地一定会做为了国家的事情。但是我中间刚出我们流亡之后，是政府也好，或者所有的社会，我们的梦想是要西藏独立。后来慢慢就有改变这个部分，因为丁小平跟达赖喇嘛哥哥见面的时候，是丁小平说：“如果你们没有谈独立 ，Don't talk about independence 啊，其他什么都你可以谈。”然后
后来有改变的原因是因为600万的西藏人在西藏里面，我们150万的藏人在国外而已。如果我们一直坚持要西藏独立运动的话，在西藏里面的寺庙已经破了，我们的上师已经杀了，西藏里面的文化宗教是不会快结束了。所以我们怕说，如果说这个全部结束之后，我们西藏独立也没有用的，所以选择先要中间道路。那个也不是说因为达赖喇嘛专职有提到中间道路，所以连我们所有的西藏社会是要路线就是中间道路，不是这样的。就是因为我们50几年在印度，达赖喇嘛专职也有一个民主的教育，所以说民主的方式，人民投票选出来的路线就是中间道路，不是独立。但是在但是还有很多组织，像张清威，还有 SFG， 还有其他组织，还有很多民间里面也是要西藏独立的 ，complete independence 就是要西藏独立，从开始到现在也是活动，很多活动要西藏独立的。那个部分，人家会觉得在西藏社会上就是那么少数民族，但是在少数人里面也是有外来西藏的外来的路线，有很多很复杂的感觉。但是坦白讲没什么复杂，因为是一个民族，所以有民族的佛教有很多种的声音啊。那么像中国的话，中国非就是一非就是一，所以说在我们虽然我们没有自己的国家，靠在别人的国家在印度，也是联网政府50几年的时发生，达赖喇嘛专者给我们非常好的民族教育，所以今天在联网里面有很多种的声音鼓励。中间道路还有它，所以那个是如果你要仔细看的话，现在是不行，就完全可以就是生下来。但是我想这边想再额外问一个问题，就是算帮大家问，就是说大家会知道你们现在有网，可是不是所有人都知道你们在中国之外还有一个西藏自己的政府。西藏自己虽然现在没有了国家跟领土，但现在在似乎在西藏之外还有一个你们的政府。对，那可不可以跟我们介绍一下你们这个西藏的政府是怎么产生的？那为什么会好像在印度现在有一个流亡政府这个组织，让大家知道就是说，现在是什么样的状况？好，跟我们一起，我们可能一起有讲流亡政府，就是在流亡政府在印度，因为印度跟西藏有很多关系，不只有我们邻居啊，还有宗教关系，因为我们西藏相信佛教。佛教是从印度过的，释迦牟尼佛是我们的所有的上师，就是佛果就是他。所以今天没有释迦牟尼佛的话，那什么都没有在我们西藏的文化上面。所以说，对印度跟西藏的关系是非常深的。所以我们要马上学到印度，留我们在印度。然后印度政府是对我们西藏是帮助非常大，我们永远不会忘记的原因。有些应该是在中国有一个说法，就是一个眼睛闭着，一个眼睛打开，不知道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啊。因为我们到印度的时候，到印度流亡的时候，大家知道我们流亡在印度，我们也不能有一个政府，我们也没办法投票选出来的，这些是非常有政治的。但是印度政府也是有接受这个，但是没有说公开的接受，但是心底下也是大家知道，在网络上看到的，我们3月20号是一个投票的选举选举天，3月20号没有选举。今年的3月20号，就是现在西藏的流亡政府，他们的地点是在印度北部的达兰萨拉。那这个政府他们现在是用民选，虽然说投票的人只有流亡在外的150,000名藏民。那这150,000人可以用自己一人一票的方式选出自己的议会，就像我们的立法院，跟选出自己的司政，就是我们的总理，就像行政院院长类似这样的一个角色。对，那这个也是刚四年之前是开放的，因为我们的历史上面400多年来讲，我们宗教政治领袖是达赖喇嘛。但是达赖喇嘛1991开始努力，他的梦想就是说，外来没有分开宗教跟政治，所以他希望以后的政治
这要人民投票选出来的一个人要拿责任，不是我达赖喇嘛要继续要责任，这是法王的梦想。所以法王一起给我们飞，慢慢，因为人民没法接受这个，因为人民为什么要接受这个？西藏人的角度来讲，达赖喇嘛是不是一个普通人？达赖喇嘛，我们觉得他是一个天使观音的传世，他是观音菩萨的传世。那个不是说说而已吗？真的，我刚刚我们在吃饭的时候都有讲过，如果达赖喇嘛专程跟我们讲说，假如说他其实是一零一跳下的，我不会想一下多啊，因为 one second 我不会想，我直接会上去跳下的，因为心里面有那么trust and belief。所以法王要想放开这个的时候，人民没办法接受，但是慢慢慢慢慢慢，中国现在来讲的政治是真的，人民投票选出来的施政楼上升级，那就是那个楼上升级，他不是一个贵族的人，他不是仁波切，他就是我这种那个普通人。我以前在印度张清瑞的时候，他也是我们张清瑞总部的一个工作人员而已。也是可以，所以他是不断的。今天的人民投票选出了他是一个领导人，男的，那个是法王希望要这种的一个人，一个大男的领导人。所以现在是我们自己有一个民主的方式投票选出来的政治领袖。那达赖喇嘛是我们的宗教领袖，那么法王为什么还要一想说要一个自己投票选出来的政治领袖的原因是，我们西藏的过去的历史来讲。达赖喇嘛专程过世，他们出生的中间是最多矛盾、最多苦难，因为法王一直拿这个责任，没有二个人可以拿这个国家的责任，所以法王想说，现在不能有这个，所以现在的政治跟那个宗教是非常有分开的。好，那张清慧的部分，现在不止张清慧，还有 SMP 的部分。是他们就是要一个中的一个要西藏独立的，但那个独立是没有像中共想象的，中共一直会批评藏青瑞是一个革命分子的组织，达赖喇嘛是分裂国家的组织啊。但是这个我这样讲有一点有可能，因为我是藏人，所以觉得好像是老王卖瓜，是好像我自己会一起一起会支持达赖喇嘛，所以我讲这个话不是因为我觉得中国政府如果你好好研究的话，非常要感谢达赖喇嘛，因为达赖喇嘛说你的关心今天西藏人非常和平，非常所有的活动就是一个和平的活动。所以我刚刚要提到张先生跟 SMP 他们要独立是要很难的，原因是因为他们是要和平独立，和平还要有中国那边要独立是非常难的，你要花很多时间很多，所以他们也是有接受一个和平的方式要表达，因为达赖喇嘛专程一直教育给我们才好和平，所以说今天在西藏里面140几个里的政府为了西藏自由人权，达赖喇嘛要回去西藏，但是他们也是因为达赖喇嘛的关系，他们活动全部以和平的，他们烧自己的圣物。单从佛教的角度来讲，他供养他的身体，为了人民，为了国家。那如果说你不太了解单从佛教的话，好像觉得一个西藏人放弃自己的生命，为了国家，为了自己的国家，为了自己的人民，未来的西藏人是什么？我也不知道，我不可能会过死的。有一天，当然，这些人是政府为了西藏的，为了西藏独立，或者是西藏一个和平的国家。为了西藏的人民，但是未来多久未来，我70、80岁的时候，我也是要死了。那死完之后，我也是会变成西藏的贵宾啊。我们没有选择，我要变什么人？这个是一个因果。那我刚才讲的是一个宗教的关系，所以说这个是因果 karma， 所以我没有选择。那个时候，像吴景华死完之后，他也变成一个西藏人。那我们那么辛辛苦苦，又为了西藏和平，这个怪了他。因为什么我刚才提到吴景涛，是因为吴景涛当领导人的时候杀那么多藏人，他当过西藏自治区的领导人的时候也是有杀很多藏人，所以我刚刚一直提到吴景涛的原因，在这边我非常恨他啊。那但是我说恨他是一个我一个普通人的说法，但是一个宗教的角度来讲，我也是要西藏独立，为了西藏独立，我可以
他们进入我自己的生命，我们也知道什么的事情不敢做外力西藏，那外力西藏有可能他也会出生一个西藏人，或者他也是，所以说西藏的做法有时要看起来很接近很自私啊，所以好好了解你大方面的想法，就是说西藏藏族佛教里面这里面有我，我做什么事情不是外的我做的话，那你那是不是佛教，所以佛教的想法是外人二德比附身，所以我要做外人别人的话，那你的生命有意义，你自己一辈子辛苦为了你自己，你赚钱你变得很有钱，你变得怎么样怎么样，有一天你是要离开这些，所以那是确定的，两个事情，一个是出生，一个是要死的，是吧？那个是确定，所以至少你最后那个死的时候，你自己看一下你过去的时候你有做过什么，你有贡献什么为了人民，所以我们那么热情原因在应该有宗教有关系的。那我刚刚说中国政府一定要应该要谢谢达赖喇嘛的原因是因为达赖喇嘛专程的关心，所以西藏所有的活动都非常和平。然后最近在印度16岁的一个小朋友也是自主自己的生命为了西藏为了国家，然后让同时在西藏里面的一个喇嘛是8岁的一个喇嘛也是自主为了西藏来重新努力做。我们因为我们西藏社会里面也是会提到很多他们16岁的小朋友和18岁的给我们一个很多思考的，他们教我们很大的，因为他们16岁是我16岁的时候是一个玩玩玩玩那个时间啊没办法想到那么大，但是这个16岁的小朋友放弃自己的生命是自己的生命外的国家，那最近他的妈妈那个小孩子的妈妈演讲的时候，那个小孩子妈妈也拜托所有的小朋友，所有的人，不止外来国家要自己拜托，可以启发方式可以做。所以刚刚我看到你的努力跟你的做法那个也，刚刚他的妈妈你讲话的跟你这个，我也希望说有一次在西藏社会里面，也是有一个这边就非常我们里面有。像你的做法也是，如果有机会人家学到，因为我们是刚出到国外，刚出联网在印度，所以我们是刚刚进入的一个社会，所以没有那么多的学历，所以我们觉得为了国家是应该要去刻意做这些，所以没有机会动工，所以我希望我的新社会里面是有像这个做法非常多。达西跟准备都很厉害，因为他们的中文都是后来年纪比较大之后才学，他可以讲到像实在是很不简单。但这中间他有一小段，我想说帮他补充一下，就是他刚刚有一直提到说，他解释说为什么他会在刚刚他讲的过程一直提到胡锦涛，所以胡锦涛就是不知道你知不知道，他过去是中国的领导人。那胡锦涛他能够走到领导人这个位置的原因，是因为他其实在做西藏自治区的当时候那边应该我不确定他的职务啦，或者就是最西藏自治区最高领导人的时候，当时候西藏自治区的所有的就是和平抗争，胡锦涛是以军队进去镇压的方式，多次镇压的方式，直接把当场所有的和平抗议的人全部抢去，用这种方式在让西藏自治区的抗议的次数跟人数都下降，大量下降，因为还蛮合理嘛。像我们2/28的时候，政府也是直接就是在台北市所有的地方，只要人群聚集就扫射，用这种方式遏制大家出来抗议。那胡锦涛算是对于中共来讲，他立了一个大功，因为实际上有啊，维稳有功，对，类似这种感觉，所以他后来才有这个机会可以入住到中共最高的领导人。那我觉得其实藏人不一定就是很多，但很多藏人不一定会谈那么多过去的历史，但他们会讲很多他们现在在争取的点，就是不是为了自己的，也不是为了自己回去西藏，而是说其实藏区在西藏里面，他们都自称自己有600万藏人。不过我有问过，似乎没有做过人口普查，所以藏人到底有多少人，他们都一直说几百年来都是600万。对，那个从我1959开始就是没有了，
我们晶片，所以我们第三代、第四代，小快快速，我们渴望改变了。我们听到开，我们一听到开始变文化，晶片也是变文化，因为我们在其他地方是吧？对，那就是其实很多上海会提的，就是说，其实现在整个西藏自治区，像前一天扎西也有跟我讲到说，中国会宣传说西藏就是投资多少钱，然后就是经济变好了，没有农奴了，没有农奴，然后大家都可以做自己想做的工作，但事实上不是这样，而是目前像光是拉萨就有一半以上是汉人，是从东部一路西藏的汉人。那这些汉人去确实在西藏里面西藏自治区内过的生活不错，但其实藏人的生活没有改善。那其实中国政府也说，就是现在可以让藏人有双语教学，会学藏文也学中文。那问题是要看藏文学什么，藏文学的其实有一些课本流到海外，所以他们用藏文写就是教西藏小朋友如何爱党爱国爱共产党，只是他变成用藏文写，然后说这个叫做双语教学。那我想扎西他们一直在奋斗，就是说为什么在海外做这么多事情，就是有好生活，为什么不在海外过好生活，就是因为不断的会看到西藏境内有很多人就是爬越那三千多公尺那八千公尺的高山到印度去，只为了想要学习，尤其是小朋友特别多想要出来学西藏的传统文化，想要就是到外面就是努力看有没有办法把家人也带出来，就是过更好生活之后再回到西藏训练，有自己更好能力之后再回到西藏境内去奋斗。所以其实扎西他们在外面回不去的人，也就是希望从外面让更多人知道，就现在西藏境内没有人权，没有自由。就像刚刚扎西讲的，光是去买的东西都要被验身份证。在就是在西藏自治区内，汉人出入是不用日夜的，但是藏人你一旦离开你家，你随时都会有警察要要求你带身份证，要验你要去哪里，你要做什么。那这个当然对我们来讲不可思议。那扎西他们一直在呼吁，就是说这些事情必须要被改变，对，必须无论是独立也好，中间道路也好，就是西藏的人权跟自由，跟甚至宗教自由、文化应该要被保存，应该要被尊重。但是这些中国都嘴巴上说有尊重，但实际上没有做到，就是扎西他们一直在奋斗。那我想，其实还有点时间，我就是还想要就是看杂志或群片，可以讲一讲，说就是为什么那个时候你们流亡在印度，很快选择要来台湾？因为这个其实可能大家也蛮感兴趣，为什么说印度不好，或者是其他国家不好，为什么会想要来台湾？那个故事是什么？就是因为像我刚刚那个有讲过，就是说在印度的时候，我也是在张清辉的。南部的峰会的仪式，所以我也有很多那个台湾的像网站或者是孔令大对西藏怎么样这种有很多问题，所以那我最后我自己决定说我应该要去台湾。那个时候已经台湾改变了，台湾应该没有像以前1959那个时代的台湾，所以改变了一点。所以那我自己最后决定说我要去台湾。那个想法就是我也可以去美国，因为很多藏人会去美国，很容易拿到美国的国民。对，但是我自己觉得，因为我很小时非常有热情在这些活动上面，但是真正的我心里面有那么热情在去飞机边国门吗？应该还好哦，因为那个时候我也是会去。没有那么大责任，然后也是会参加跟朋友一起，以前张清辉的朋友一起参加这个活动。有一次，1992的时候，在中国的领导人叫李鹏到印度的时候，然后他可能一个礼拜多在印度，然后后来回去中国，然后他有跟在西藏里面的先生有一个说法，就是说我刚才有去印度，我看到见过你们的藏人。在印度的藏人没有一个藏人就说要西藏独立，或者是没有一个藏人要关心西藏，他们在国外生活过得很快乐，他们已经忘记自己的国家。但是有一个人很想要西藏，就是达赖喇嘛，因为他要当领导人。所以为了这个 message， 我们张清要做一个活动。那个时候我在尼泊尔，我没有在印度，然后我爸用 telegram 也有写信给我，就是说
变化。我妈不舒服，我妈有生病，我马上回来了。我妈这个时间是刚入电梯，我说到这个，那我从英国过去印度的时候，妈没有怎么样了。后来官方说没有参加张青伟的话，因为那个时候在印度南部张青伟办一个活动，是从南部到德里，好久，可能要走了一个多月，就说你南部到南部到印度要换第二趟，就是这第二趟。到那边我看你中国大使馆那边，就是李鹏说的那个是不对的。所以在那个时候，他们要人就是要提那个 volunteer 的时候，我爸87岁，他有所举的时候，那张青伟说你不行，你太老了。我爸说不是我要去，是我儿子要去。他叫我去参加这个，然后参加完之后，我到德里，然后抗议之后，关一个月，在印度最大的监狱。那我的案子就是一个恐怖分子的组织。那个时候我 OK 啊，但是我自己也有那种心绪跟那个什么，没有那个决定的。因为爸叫我去，我就去。所以，杂志你是那时候，因为李鹏讲说，那个就是反正就是他到印度看了一些事情，对。西藏境内的藏人说啊，境外像杂西他们这些人都不关心境内的藏人啊，他们都在外面就是吃喝玩乐这样。所以杂西当时候在印度，然后杂西的爸爸就发了个电报跟你说叫他回家，然后回家说是他妈妈生病，就他妈妈没生病，其实是叫回家是因为他爸叫他去参加西藏青年会，要为了抗议李鹏这个说法的一个活动，然后那个活动是从印度的南部。用走路的方式走一个月，走到德里的中国大使馆去抗议。对，然后扎西就是去大使馆抗议完之后，就被抓进印度最大的监狱关进去了。OK。然后到一个月在印度监狱之后，我那边 bed 出来 bed 一个月就去那个罚款出来，保释九个人那个火车上。那个时候也我心里面 OK， 我可以做一些，但是没有那么大心。那最后我前要讲这个前途不是一个重点在哪？我爸过世之后，我心里面有个人自己有一个感觉，因为我爸妈生了11个小孩，里面最后我一个儿子，其他也过世了，4个是在中国，在西藏那边中国已经是杀的。所以他们小孩子那么少，还有剩一个儿子，他们也很开心。我在监狱一个月的时候，这个钱我爸过世之后，我心里面觉得，哦，那我父母亲是很喜欢做国家的事情，因为一个儿子关在一个月在监狱里面，他们很骄傲，很开心。所以我爸过世之后，我真正的个人的决定，就是我做这些活动的。所以到台湾，我做过各式各样的活动。2008那一年来讲，我去日本关23天，在拿特鲁监狱过来，是可以完完全全。那这些抗议北京奥运，这些是我觉得有一点点风险过来西藏六百万西藏人，西藏里面的西藏人苦难的，他们真的没有自由跟民主，所以我代表台湾在国外。可以做一些活动，所以我最后来台湾参加我们成立一个藏族福利协会。那大家我第二次来台湾，然后我们有成立一个福利协会，智慧藏族协会。然后我们刚出有声音活动的时候，我们没有那么多认识台湾的朋友，所以我们自己的中文非常差，也是非常谢谢台湾，因为我们今天来讲台湾的政府也好，台湾的情商也好，台湾的人民也好，帮助很大。帮助非常非常大，因为当时我们去申请那个生意民活动的，在警察局，警察帮我们写，他们是在英语国写中文的。然后我也没有身份证，以前我就是有一个居留证，然后。还是请他说没关系，我们会了解，我们会了解，就是因为了解中是他们会帮忙的。那刚出我们在活动的时候，警察也是会带来那个熄火的那个灭火器，因为他们要自焚，因为在西藏那边很多自焚，所以他们也是有怕自焚。
那然后就会请教在说，你们不好意思，我们做这些应该我们要准备的，因为肯定是有规矩和法律上的准备这些。所以说在台湾呢，刚出什么都不懂，但是很容易会人家帮忙。然后第一个组织在台湾人认识跆拳会，台湾跆拳促进会是第一件接触过他们，他们从第一到现在一直继续帮忙。不管西藏的征集也好，西藏台湾的西藏人生活的问题也好，我们一起帮忙。那后来我们认识很多台湾的 NGO， 像 FACE， 还有司法改革基金会，还有新同事组织。那后来我自由成立自由，然后后来 SFG。所以今天来讲台湾，我们做什么活动，我们根本没有觉得我们不孤单，因为有很多台湾朋友可以帮我们这个。但是刚刚在里面讲，我也提到说，台湾的状况在西藏有一点类似。那个部分来讲，像去年，太阳花运动，那个时候在西藏社会里面是非常骄傲，还非常感动。原因是因为里面我以前我们是受伤过的，我们五十几年没有国家流亡在世界各地，我们知道没有国家的话多辛苦。多累，我们真的知道什么事情非常辛苦。有时候看到奥运会的时候，你可以看到全世界的国旗，我们享受去看我们的国旗在那里，但是不一样，因为我们的国家，像我哥，我亲哥，他是跑什么来，全世界第三个名，然后我们没有国家，所以他要印度的名字上去，他是。在印度你找不到 ，the first Indian can on Everest without oxygen， 不多久，这是我的哥哥，因为我们没有国家，所以这个如果有国家的，就是全世界上我自己的国家排行榜，所以没有国家的话，所以我们觉得台湾学生的年轻人的要很了解国家是非常重要的。不管民进党、国民党什么党也好，如果你没有国家的什么党，所以，我刚刚提到我去日本的时候，日本的法官第一次问我说你是哪里来的，我是台湾来的，因为我有台湾身份证。然后他说你可以要求一个，因为这是法律上唯一的权利，可以要求一支。那我突然想说，哇，我是黄色的台湾身份证。那我想说，我跟他说我可以见到大使馆，我就是台湾人，要见到你台湾大使馆。法官跟我没有直接讲，他马上拿一些块嘛，很多块，因为他不怕我。我的欢迎的人是中国人，因为他一直跟我说，他没有台湾国啊，没有台湾国，你一定要建你们的大使馆，就是 People Republic of China， 中华人民国中国的大使馆。非常生气，我站起来，因为我说是反，因为我站起来跟他说，没关系，如果你要推给中华人民国那边的，他一定会杀我，因为我是反对他。没关系，你自己杀就好了嘛。至少你的历史上面说你有杀过西藏独立运动的人，结果私底下也是有接触过我们的大使馆，认识了徐世凯先生，在那边他一直帮忙，一直帮忙。最后我从日本23年之后离开的，所以说，学那个太阳花运动那一个，是因为我们一直看到。1951巴赖喇嘛跟贝聿喇嘛毛泽东要请他们来北京有签约 17 agreement 17条和平协议，那是1951之后1959的时候已经西藏全部他们打压了，所以我们那天学生出来做这个的时候非常骄傲，那我们觉得台湾应该没办法那么简单，因为年轻人出来是非常有希望的，像我们现在西藏人，我们希望我们自己会常常觉得，我们西藏的运动永远不会忘记，我们西藏人不会放弃外人国家，因为是很多年轻人跳出来，西藏140几个人制衡里面，都是年轻人，20几岁最多40岁，所以10几岁的小朋友会出来做外的西藏运动。所以说你们一定要关心自己的国家，你们可以看我们这边不难反正怎么专职，我刚刚说我们觉得它是一个签署规定的城市，它会不断扑杀，
他也是穿了一个那种衣服，世界各地，因为我们没有国家，所以今天你们现在有国家，所以我觉得大家要关心自己的国家，非常非常重要。谢谢。是。你可以讲讲话，就是说为什么你会想要台湾？那你在台湾对台湾的感觉，或者是你对全世界各地帮助西藏这些事情有什么地方？明白。那个不是的，我叫邓志初，然后我们来台湾的时候，就是我以前在印度念完书，然后在新北的旅行者，念完之后一部分的旅行者就到在那边工作，然后后来我想说，妈妈我觉得我要我们藏语里面学中文非常非常的少，然后我想说在台湾来，然后可以学到一些中文。因为我们那个时候接触很多中国当中的一些学佛的藏一些中国人，然后那个时候就是要学去中国学没办法，然后想着基于一个国家在台湾可以学到一些中文，然后再回国过来，因为我们在那个时候就是已经到南方来第一次。1997年的时候，然后那个时候就后来就可以藏语就可以对台湾想法就很改变了。后来第一次到南方来的时候，参加这个时候我来台湾的时候，然后我觉得我是一个现在在台湾的张清辉，张清辉就是我们刚从啊，讲到张清辉就是1970年的成员。11月7号，张清辉一个成立的最有一个目的就是一个西藏，这是一个我们自己的国家，一个完全独立的国家。然后为了西藏这个国家，我们一定要保持我们的文化，我们的教育，因为现在1959年以后来的，就是在西藏塌方以后，对。还有1988年的时候，最大的抗暴就是在哈藏那边，然后再来在2008年，因为这么多抗暴，为什么就是在西藏，就这么年轻的小孩子，大概我们去学校的小孩子，他们完全没办法，就是学我们自己的文化、自己的语言，就是完全没办法，还是他们可以站出来。就是对中国抗议，然后我们一定要为了我们的西藏这个国家，这个本来就是我们的国家，所以我们以后还是一直第二代、第三代，不管是几代，我们只有一个想法，就是西藏的历史，我们拿回来。